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可以录音，明啦完哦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做语文重点。今天老师录语文重点，各位，塞拉比罗，李拉加梅，塞拉比罗，丁加梅。首先，我们来听写一下昨天已经给过的填空。我们要背来的填空里里古，老师录阿鲁，李加雅啊。好的，阿鲁梅也给马老师录一到十二，这靠牢，点数只有梅。我们边读，然后边看一下那些字。所以呢，爱死了美女，眼睛闭吧。好，开始。So we go now， 老师就听写讲了。小松鼠有了好主意，孩子们爱画美丽的家乡。天空响起了一阵雷声，小壁虎在墙角捉蚊子，小女孩正在照顾生病的妈妈。兰兰明白了全家人为什么都喜欢这张画，奶奶和我们拍手欢笑。一群小鸟正在争论问题，球员们正在场上飞跑。小蜻蜓展开透明的翅膀，涛涛的家乡在海边，奶奶的棉鞋里也有棉花。好，感谢老师，三龙里里里里加油呢。第一，老师表达礼拜一吧，明白，明白，明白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，明白。第二，家乡，家乡，家乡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三，棉鞋，棉鞋，棉鞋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，棉鞋。雷声，雷声，雷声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五，透明，透明，透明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六，第六个是主意，主意，主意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七，第七步是墙角，墙角，墙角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八十，欢笑，欢笑，欢笑，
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九，第九个是问题，问题，问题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十，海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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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十一，飞跑，飞跑，飞跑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第十二十，照顾，照顾，照顾，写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答案。好的，这个是第一题，大家都写对了吧？阿龙梅既然卖梅了，老师相信有句话嘞，来所以老师如第二个色要多来呀啊。第二十，注音，注音所以写拼音，拼音里也被买并组词，比如组词读八的四个龙里也被八的，每题二分，这包括那么被八没共二十分，数数忙阿曼的三个没八没。好，大嘴老师呢就来表达来讲一下啊。
好的，这些是第二题，答里里嘎罗，第二题里里吧。过了片里里的嘛，拼音没。然后，昆沙昆贝里里的嘛，读耶。读巴勒布诺斯隆里里一比加。好的，第一个是什么字？对了，对，第三龙里亚老师说对，对所以主词那么发音嘛呢？但是要老师不留表嘞，排队，好，但是你把老师拼音的音没对，拼音那么排队的音没。可以吗？好，第二十是什么字？诗。对了，好，诗。那么把音嘛嘞？失误。对了，失误。好，写一下吧。失误招领的失误，失误所以调松多的这些，调松的这些有没有的失误。好，第三是什么字？对，耶。好，那所以老师说啊，加月格里有没有没？对，荷叶，荷叶圆圆的呀，是吧？好，写一下吧。第四十，树。对了，好，那所以老师树把它的发音嘞，老师摸摸看，哦喏，那所以不留标嘞。对，柳树。再说一遍，柳树。好，写一下吧。第五个字是什么？对，火。好，二十岁了说阿邦阿巴阿邦火，所以不留音嘛嘞。对的，伙伴。再说一遍，伙伴。好，写一下吧。好，第六个是。是的，盆。老师说是龙有标啊，盆。而且你妈讲老师说半屋有标没？半屋不有标嘞？对，花盆。再说一遍，花盆。好，写一下吧。第七个是，对，电。再说一遍，电所以老师 TV 有不留标嘞？对，电视。再说一遍，电视。好，写一下吧。第八是什么字？是的，果。再说一遍，果。那是天秀地利有家不标嘞？对，松果。再说一遍，松果。好，写一下吧。好的，第九个是春。再说一遍，春。好，春所以老师说女巫嘛有的母巫不留标嘞。对，春雨。再说一遍，春雨。好，写一下吧。好，
第十个是什么字？对，光。领养目标啦。但所以老师啊，领养季，你也领养目标嘞？是的，阳光。再说一遍，阳光。好，写一下吧。好，第十一个是什么？对，零。再说一遍，零。算啥？过半过，过算过啥？我说不了表嘞。过半算啥不？对，本领。再说一遍，本领。好，写一下吧。第十二是什么字呢？对，空。再说一遍，空。我们说木缸的牛不鲁表嘞，天空。再说一遍，天空。好的，写一下。好。那么我们一起读一遍，老师读读，得靠老派讲。对，排队，失，失误，叶，荷叶，树，柳树，伙，伙伴，盆，花盆，电，电视，果，松果，春，春雨，光，阳光。零，本领，空，天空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。所以今天应该是阿罗的老爸呗。今天你们的作业是，今天应该是阿罗像昨天那样，明天要留给老师第一个对流一枚，并拼一枚排队，而阿里古一个写三遍，这苦都告诉演一笔吧。考试的时候我们要考。然后明天我们来默写这些，那天建议大力的鼓听写过呢，留意一下没？好的，这个是作业一，作业二卡罗老师填空题，填空过呢，压力的鼓，填比如数比亚比宝老师，比如说第一，小松鼠有了好主意，孩子们爱画美丽的家乡，一共有12句，速速吧。三的江西大流，所以靠边比较速，边比较哦。那个是作业二。好的，那么大家再见。